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安酱。我们今天要玩的是泰瑞亚。OK。今天我终于要来打最后一只的机械 BOSS， 对，是机械 BOSS， 对，最后一只机械 BOSS。然后我停在这个画面是因为我怕晚上，然后就对我怕晚上跑太快。然后除了上一只机械 BOSS， 那个我上次打的那只叫做什么？机械骷髅头，机械统帅，对，机械统帅。那只机械统帅就是他的白天的时候会变成那个很快的那个飞镖 K 过来我们这边，用刷的，一刷过来我们就挂掉了。可是这次的 BOSS 不一样，这次的 BOSS 就跟一般 BOSS 一样，他白天之后直接消失。对，就是不会你不会挂掉，但是也等于说你白打了，对。然后呢，我上一期我也做了一把枪，叫什么？迅速的火焰发射器，对不对？然后致命的，是致命吗？迅速的 ，OK， 灵活的巨兽杀。我们这两把可以同时切换来用，那我们就进入主题啦 ，Let's go。来，这一关这一次应该那个手就比较不会那么好打了，对，因为这次的敌人会比较复杂。我要用这个，我要用新武器，嘿嘿。来，我要先打败这个哪一只？我觉得我先打败这只好了，因为我记得以前我是先打这只。来，这个有点难用。哎，等下，有点难用哎。哇，它的距离很远哦，超远，超长射程，对。我们不能两只一起唤醒，因为两只都唤醒的话，我记得会很难对付。我这里就是两只都唤醒，就是它的第二形态。对，我还是用这把好了，这把比较好用。我们专打这一只，然后魔焰眼的话，因为它的攻击速度真的是快到不行，对，所以说我就先不打魔焰眼，魔焰眼会持续燃烧非常久。等下，先杀，它变形了，等一下，我的自动追踪，哎呦不要了，哦又不要，他们靠近的时候我就很难攻击，因为他们如果靠近，我就会打到同样的，然后他们就两只一起变身，其实很复杂，很难对付。笨蛋。来，他们二阶，各位，Come on， 二阶，我们先单体攻击。我怎么觉得他们好像变弱了？对，我记得我以前打的时候打得很累，怎么现在好像打不辛苦了？为什么我现在觉得他们好像菜鸡一样？还是因为我穿的乌龟装？对啊，乌龟装83防御力，不要再去打魔焰眼，魔焰眼真是超难打。然后激光眼的话，你们可以先打死。对，激光眼为什么要先打死？是因为它很弱，超弱，没有掉东西。以前还会掉圣锭，现在不会了。现在改成两只都死了才会掉。对，以前是你只要死一只，你就可以拿到魔焰眼之类的。来，有没有？这个火焰很难对付，烧过来，哎呦，好烫！这个很烫哦，这个很烫。哦 ，My God！ 来，我被他烫到了，好痛！这个攻击，哎呦，我们要赶快闪，最好是有翅膀再来打这一关。不是这关，这是个 boss， 对，这个没有分关呐，对，就是，哎呦，我的血量一滴在掉 ，Come on， 我们，他喷火的时候，我们要赶快离开他，因为他的火焰会是那种燃烧型的，然后他的冲撞也是很强，你看，我现在血量是在200，丛林变得焦躁不安 ，OK。我们打完这关之后，会有丛林变得焦躁不安这个东西，然后那个叫什么？我们达到成就了，万箭齐发，对不对？卖3只机械王了，对，
我们达成打败3只机械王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去电爆那叫什么丛林里面那只那叫什么世纪之花。不过世纪之花就比较麻烦，我以前是靠那个双人连线才过的。对，你知道，我以前有做过一件很作弊的事情，就是那个什么，打 BOSS， 这个是要这个部分呢，就是你装备很弱没有关系，你下载2个泰亚瑞亚，对，你就下载2个泰亚瑞亚。那你要怎么下载2个泰亚瑞亚？当然你要2台手机。对，我就是先用这只 A 手机，然后就是打完那个世纪之花王，打完之后，然后它挂掉之后，那个什么我这只角色撑不过去就挂掉，然后挂掉之后那个什么另外一只上来，另外一只你不用担心啦，因为另外一只它的装备那个什么是可以复制的，然后血量也是可以复制的。如果你有留生命水晶跟那个生命果实的话，就可以再创造另外一只。也是一样很强的那个什么的那个玩家，然后2只玩家一起弄。对，如果你2只都打不赢的话，就没办法，没救了。前几集没有讲到，就是那个什么，我做了这一把永夜之刃，然后稍微解释一下这个永夜之刃要怎么做。它是要我们要去那叫什么祭坛，对，恶魔祭坛或者血腥祭坛都可以。然后我们需要4把剑嘛，对，4把剑，妖刀正村镇还正村，好，然后烈焰剑，然后还有，然后我有点忘记要用什么了，我想一下，妖刀正村烈焰剑，我看一下 Google， 这个按照我查到了，对，我们的这个叫什么？这叫什么？我看一下，那个永夜之刃，它的合成方式，我们要那个什么用血腥屠夫或者是魔光剑，然后跟正村。要到正存，对，刚刚讲的，然后还有草剑，还有火箭，对，就是那把在地狱才能合成的剑，不是地狱才合成的，材料在地狱，就是这把之焰巨剑，对，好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合成这一把，然后只是说永夜之刃它那个什么，它要变成那个泰拉之刃的话。还离现在还离蛮远的，因为我要遇到那个日食。好，那今天影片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各位，拜拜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别忘记下方个喜欢、如果想支持我频道的话，别忘记下方个订阅和关注我3讲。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